不是和谁一起来的？老公还有妹妹。老公和妹妹，那个拍相机那个是你老公？真的吗？来给他比个耶。那个拿相机的是你老公？对。走近点。还拿着索尼，没毛病吧？来过来，加油啊！老公专门拉你来玩嘛。刚才给他送了一个礼物了啊！加油啊！从中江过来的，戴耳机戴眼罩，祝你好运。有中江的父老乡亲们，给他加加油，行不行？放开那个女孩就不放啊！3、2、1，出发，祝你好运。买的金耐克的鞋子收到了，很好穿，感谢姐姐啊，好穿就行，祝您越来越好啊！哎呀，可不可惜啊？这美女一看就铁粉，穿着我卖的新百伦的小蛮腰，没毛病吧？是不是啊？能看出这双鞋子吗，老铁们？老铁们很多人都穿着这双鞋，没毛病吧？新百伦的小蛮腰啊，老铁们啊，怪不得老铁们要新百伦，明天给你们安排，我看看能不能啊，我今晚上打电话。多走了一步，可不可惜？白不白瞎？还有30秒。哎，哦吼，兄弟们啊，走的倒是直，没毛病吧？可不可惜？哎呀，天啦，完了啊！还有20秒。哎，浩哥天天搞超时，你一定要注意身体啊！身体是革命的本钱。感谢花城小曹，感谢哥啊！耗子一定注意身体，感谢哥哥支持咱啊！哦吼！看见自己犯了啥错误吗？多走了一小步，步子其实走得非常的直，就是多走了一小步，靠自己的聪明才智再来一次啊！答对了再摸一次，答不对拜拜了您嘞啊！我的个龟！抽一张，非常简单，请听题。红果子麻点子咬一口甜丝丝是什么东西？红果子麻点子咬一口甜丝丝。糖油果子。糖油果子。糖油果子怎么是红色的呢？红果子麻点子咬一口甜丝丝是什么东西？我看看直播间谁知道啊？非常的简单，你抽到一个非常简单的，我相信你一定能答对，你加油！我给你时间想啊，我看看谁能答对，兄弟们啊！红果子麻点子咬一口甜丝丝是什么东西？我看看谁能知道啊？苹果。好好的想，非常的简单。糖吗？鹏鹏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我看看还有谁能答对。茵茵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红果子麻点子，红果子麻点子咬一口甜丝丝。山楂吗？山楂是酸的呀，宝贝儿，酸的遭不住呀。甜丝丝啊，甜丝丝。什么东西咬一口就很甜？什么东西是红的，长得跟麻子似的？你们女生最喜欢吃的，最近特别的多。哎呀，我的个乖呀！小黄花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。
最近特别的多啊，最近特别的多。